哎呀妈，哪件了？4轮车，现在不发电，老没电，让我们去给看看。俩呀，铁换的。不知道是哪铁，都拿着去看看。干啥来了啊？野炊来了？没有。郊游啊？赶紧的，车主呢？车主让我们搁家子等他一会儿。等啥呀？这都不来。马上就到了，应该。看这景色老美了，这是我家乡。应该这个是车主，我感觉来了。这能整着吗？现在啥毛病？是吧？就是充完电的时候就跑电跑的可快了，是吧？记着，我先看发电好不好使啊？行吧。换一个，那不换咋整啊？能收拾吗？能收拾就得拿家收拾的，得拿家收拾。嗯，那也没有时间呢。拆一个吧，咋就得拆？是吗？这玩意儿看直播上瘾了，一点电不发了，这玩意儿干使干好。今早充的电，你打不着了。今天真热，我今天真得热。有过多少次的伤，再也回不去的时光。啥整啊？换呗。那咋整啊？你车主都找换，耽误人种地收地。我耽误人家干活了。那可不，可别抠去了，快换吧。你念听闹腾。这家老铁今天看咱直播，是吗？嗯呐，天天看你俩吃，天天看你俩不愿意吃麻辣烫，偏吃麻辣烫。对，都知道来不能换件，要换。这爬到毛肉了。放心了，打脱毛铝的？不是，它这个铜头里头滑道磨漏了，能看得见？对，老铁能看见，只期待你换件。对，那个铜头磨漏了，要想维修的话得拿家维修，这样的话咱们就耽误时间了，给你换一个。换一个，把那个电瓶换一个。那我一天打洗车费劲呢，现在充电，到地里就没电了，这短信短必须，急着着，油钱都花去。好了，找的时间短，一会儿给大家找找，让他找找。人跑了，我还得跟他合影呢。这样。牛。多少钱？那个发电机是180，然后旧的能钉20块钱，160。拿手机。还有车费呢。也就加10块钱得了，1月7。满意吗？满意。好像我收这10块钱油钱不够啊，打车得存了好几十呢。大老子。走了啊！那点个赞，关注我，以后你们车上的电路问题随时找我都行。咱们现在已经到达救援现场了，这是一台沃德子水稻收割机，昨天晚上就不好使了，今天早上我告诉他直连把启动机打着了，先对回来了，嘎了2个小时。咱们现在看看到底是哪儿出现了问题。他开这儿好看好，开那儿不好看。那咱们车是啥毛病？那是油门不好使了，打2下子给俺看看。打没反应，打，一点反应没有，咋整的啊？也不知道我弟刚说的停电，就不好使了。对，不好使了，我出启动都出着。除启动机能出着啊！咱们现在啊，这个车是沃德子跨区作业的那个收割机。咱们现在因为这个车经验比较十足，咱们现在直接量一下继电器，看来没来电啊。说你搁上面拧钥匙门啊。这儿呢，给我上看了吗？看了，看到吗？好那腰门好使啊，啊，继电器，继电器坏了。曾经咱俩查一个这车是啥毛病，我想不想起来。不打铁，
不打铁是吧？咱们现在啊，看看它的继电器打不打铁。如果说不打铁的话，咱们接着查；如果说要是打铁的话，就是它继电器坏了。咱们再次测试一下。看，这是钥匙门进电，看了吗？打，看了吗？打。现在让小兄弟把那个继电器的打铁线直接掐铁上，咱们再次测试一下这个车好不好使啊？忙吗？那能不忙吗？这3千5百就忙了，是吗？忙懵了，几天能收完地啊10天都收不完嘛，是吧？说，你打一下子看好不好使？表示，咋表示啊？你说，我说呀，离我们3杠5里多地啊，我就收70块钱得了，正常，不贵啊，叔？谢谢，贵不贵？不贵，不贵啊。那我们走了，跟全国的老百姓打个招呼，说。好了，谢谢啊。点个赞，关注我，以后你们车上的电路问题，随时找我都行。今天咱们外出救援一台9个偶田688在地里突然熄火起不着车的一个毛病。现在咱们已经到达了救援现场。你拎哪个？拿我得拿呀。行，拎这个吧。走吧，咱们现在上地里给他看看去。现在徒步往里出发了。瞅这儿，瞅镜头，不瞅。瞅没事，不瞅，给点自信。不行，客人了。着急吗？太着急了。着急啊？那太着急了。呐。哎呦，这道太难走了。问问车主到底是什么毛病？啥毛病？就启动机不断。启动机不断呢？不断，没有反应。你捅啥了？这不？我就看看保险。就看看保险啊。咱们先让车主试试，看看哪嘎出现了问题。来吧。就这样啊？就这样。你早上不好使吗？早上好使啊。干一整。干完一颗粒我挪到这嘎达，我停一下火。你敲到启动机了吗？敲3次。已经把启动机敲个遍了，还是不好使。咱们现在给它查查。有电。当。还是没有，说明不是启动机的事儿。咱们现在把这个钥匙门夹打开，看看是不是钥匙门坏了。来，过身看一下。来，大哥，稳住，松。现在钥匙门的电已经倒入继电器里了，说明钥匙没有任何的问题。然后继电器有一根打铁线，打在哪里了呢？打在它这个行程开关这了。我现在晃荡它这个行程开关，看看能不能好使。是不是啊？我敲启动机现在不灵。现在换了，盖要单杆了。他妈的，对，他也他妈的跟我俩玩什么？玩他妈的那个升级，他太旧了。我升级，他也升级。对，魔高一尺，道高一丈，道高一丈。胶布有吗？咱们现在洗车，看看它发电机好不好使啊？别到时候再不发电还得来。来看一下。你们自己上吗？感谢董师傅，你辛苦了。辛苦了，不辛苦。辛苦受累了啊！不，没事，不行。有没有什么话想对城里人说？我们种地多不容易啊！谁要浪费粮食，饿死谁呀？跟全国老百姓打个招呼。哎，全国老百姓好。好，走吧，忙吧啊！点个赞，关注我，以后你们车上的电路问题，随时找我都行。走啊，小伟。我不乐意去。都嘎嘎冷。再冷点吧。老铁啊，开着1304上电厂拉柴火的时候，车起不着了，说是不发电，咱们现在去给他看看去。哪件啊？发电机呢？你看看，一天拿钱不拿，谁来跟你去啊？这闹挺。不想挽回，忽略失望的悔，用满脸
铁，车不发电了。这时候给他看看，来了。啥毛病？电瓶没电了。啊，改位了吗？没电了吗？来抢几个我，把那个钥匙门开开。就有点欺负。现在你这个电瓶指示灯啥时候开始不亮的？发现了吗？没注意啊，一直没注意啊。亮啊！现在发电机坏了啊！发电机坏了，线没毛病。有新的？新的有，没有必要换新的。我拿回来，反正我快，我回家我拿回来我就看看能不能修上，修完就赶紧我就上上行吗？那也行，不行我提上。再开一下。哎，走不了啊，走不了把我给打来。对。啊，没寻着了，哎呀妈，跟新的似搁这别丢了啊！的啊！回去整去了啊！走走啊！好不容易帮上忙，还没给修上，没招了。这两天花这点饭。呐。要不然给上啊！这灯亮亮了吗？亮了，摇车了，灭了，不。马上就要过年了，还有很多的农机从业者还在自己的岗位为这个社会付出自己的那份力量。小董特别荣幸能够用我的一技之长来解决大家伙的燃眉之急，感谢大家。在此之际呢，也有很多老铁喜欢小董用这个启动电源，我给你们准备了一款15万毫安的启动电源，比我的小一点，我送给咱们老铁3台啊，3个名额。希望你们点开视频的左下角有一个抽奖的一个链接，你们去抽一下奖，然后把我这条视频分享给你的身边的朋友，有可能你的朋友